他这个现在没来，他的那个点是哦，是的是。好，我打电话。上次给我们给点小骨头钱都带过去的。这保不动啊，这怎么办？是的，那个下车就没好了，下车我们打车。套上交一下，反正就是那还会分那最后的筹值嘛。你往前走，直接走就可以了。
到深圳路线。过来做那个饭去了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列车很快就要到达终点站，请整理好自己的行李图，不仅把城市连在了一起，也让我们有了一路的相聚之缘。感谢您配合我们的工作，感谢您乘坐本次列车，我们诚挚相邀，下次旅行再会。